带你们感受一下生活在内蒙古牧区是种什么体验。停一下，再来了。我来给你送点吃的，送点喝的呗，给你带点果条。早上连饭也没吃就出来插草了。你吃了吗？我泡点方便面吃。方便面，你早上有剩的肉让你热着吃，你没吃。你不在我才懒得热呢。啊，你快吃点。我也不想吃，干干巴巴的，回去弄口饭吃吧。一会儿弄饭吃啊？嗯，你想吃啥呢？我要是想吃的话，那指定是肉了，媳妇儿。那不是有剩的肉，你热着吃呗。那跟现煮的不是一个滋味呀。那有啥区别呢？区别大的去了。那我一会儿回去给你煮去。那我得把这点草再插一插。插吧，你插我刚吃完方便面，不饿。你在这等会儿吧。嗯。不长了，不弄了，下午再弄吧，回去弄口饭吃。就是，快回去弄口饭吧，你早上连饭都没吃。走。哎，等会儿拿袋饭，再点。没份了，那提溜一袋呗。正好把炉子先点着，一会儿给你煮肉吃。我找出来几块牛排，够吃不？这么多了还不够吃吗？就它了。好了，等它开锅一撇沫就行了。走吧，屋里还有茶没？好像是没了，我记得我都喝了。还好像呢，你连个底儿都不剩了。再烧壶，快熬口茶喝吧，这上午渴的。我不是给你送水了吗？喝水不解渴，我就得喝奶茶才解渴呢。原来事儿多的不止我一个，你这些事儿也挺多，这人喝水还不行呢。啊，行。看看水应该开了吧？开了，把这沫子盛出来。放上一把大的盐。好了，让它煮着吧。茶叶水开了，倒点牛奶，再放点盐、黄油和嚼口，再一放炒米就好了。你是第一个发现我，越面无表情越是心里难过，所以肉也煮差不多了，端回家捞吧。看看这肉香不香？那能不香了？看看这肉多好呀！来吧，吃饭吧。哎呀，看看这牛排多有食欲呀！倒口茶。来吧，媳妇儿，快嘎肉吧。嘎一块，这块吧。行行行，就它了。哇塞，看着就不错啊。来一口，蘸点韭菜花。哇，这牛排还得是现煮的香呀，媳妇儿，真棒。快，媳妇儿，再给我嘎它一块。给，等等啊，供不上你嘴吃呢。哎呀，我主要是馋呀。哎呀，
蘸点这个西红柿酱在，哎，真过瘾啊！吃着，我看这块挺香，我就直接啃它了。来点西红柿酱，再来点韭菜花。奶豆腐泡半天了，整上一口吧。